第518集。你白星岩气得几乎都要爆炸了，手里的椅子几次下落，被白顺几次拦住，杀人的心几次提起又几次落下，牙关咬了又咬，终究还是没敢挣开白顺的阻拦。他是有点子功夫在身的人，想要挣脱白顺易如反掌，可是白星岩明白白顺是一个台阶，他要是就着这个台阶下了，这件事就是关起门来的自家事，可一旦他不就着这个坡往下走，这个四女儿绝对能闹他个人仰马翻。从前只一个白鹤染闹，如今又多了个白真真一起闹，他这是造了什么孽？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父亲？他狠狠地瞪着白真真，咬牙切齿地说着，心里却明白人家眼里根本就没有他。当年杀害那个孩子的事，这个女儿肯定是知道了。没有。果然白真真想都没想就扔了这么一句出来，说完还笑了，带着嘴角的血迹笑着说，哼，白心言，你很害怕吧？怕我把你干的那些好事都给说出去，也害怕二姐姐的毒杖惹恼了皇上牵连到你吧？那我告诉你，毒杖是二姐姐下的，我跟轩儿也没闲着，我俩一人一把菜刀把那位三殿下给剁了。他从地上爬起来，一身红裙映在月光下，再配着唇角的血迹，怎么看怎么吓人。你知道剁成什么样了吗？我告诉你，剁得血肉分离，筋骨寸断，剁得我敢保证就是他娘站在面前也认不出来他是谁。我还砍了他四根手指，装到了他平王印玺的盒子里，着人送进皇宫，此刻想必已经送到皇上眼前了。你猜皇上看到那四根手指头会作何感想？白星岩一哆嗦，你说什么？我说什么你听不懂吗？你聋吗？白真真瞪圆了眼睛，一步一步逼向他的父亲。别跟我讲什么父不父女不女的，你都能弄死自己的亲生儿子，我还在乎个屁的亲生父亲？指不定哪天半夜我父亲就掐着我的脖子给我扔到水里溺死了。不过你放心，在你溺死我之前，我一定先把你给收拾了，要么我砍死你，要么我接了你干的那些事儿，让阎王殿收拾你，我就是死也得拉上你半条命，绝不会放弃你这个亲生父亲。白真真说到这儿，一把拉下白顺的手。别拦他，就让他砸，我倒是要看看他这张椅子敢不敢落到我的头上。咱们的国公爷最惜命了，要命的事儿他是没胆子干的，就比如说砸我，我敢保证你砸我一下，阎王殿会用十倍百倍的代价来跟你讨公道。不信你就试试，试试看你的四女儿在阎王殿说的算不算，在慎王府有没有一席之地。白星岩，你敢吗？白星岩的手抖得几乎握不住藤椅了，他踉跄后退，生怕一个拿不稳这把椅子就掉到了白真真头上，到时候哪怕他不是故意的，这个女儿也绝对会把事故推到他的头上。他快要喘不过气来了，一个十皇子一个九皇子就好像两座大山一样压在他的身上，他是一个也说不得，一个也打不得，说一句打一下，人家就要搬出皇子来压着他。他这过的到底是什么日子呀？这座府邸究竟还是不是他说了算啊？见白星岩不敢砸了，白顺也不再劝，默默地往后退了两步。白真真面上的讥讽之意更深，他告诉白星岩，是个男人就要敢做敢当，别一天到晚活得跟个缩头乌龟一样，你不嫌丢人我还嫌丢人呢。打别人之前先摸摸良心，问问自己，问问自己曾经干过什么事儿，然后再衡量一下自己有没有打人的底气和立场。我不跟你翻脸是念在你是我亲爹的份上，但你若得寸进尺，到时候用不着二姐姐收拾你，我白真真第一个就跟你翻脸。他抬手擦了擦唇角的血，冷冰冰地挤了个笑出来。把我的脸打肿了，这很好，明儿我就顶着这么一张脸去金生阁，晚上也顶着这么一张脸去阎王殿做事。你最好给我祈祷没有人发现我这张肿脸，也没有人问起我这张肿脸，否则白星岩，我不会再客气，我会一五一十地将挨打的过程和原因给说出来，你吃不了就给我兜着走。哼，他冷哼一声，广袖一拂。还有我大舅舅竟认回了儿子，作为亲戚也作为一直被洪家圈养着的累赘，你在这种时候是不是应该表示一下，哪怕送去诚挚的问候，也不枉洪家养你一场。若是一点表示都没有，可就真的寒了洪家的心了，怕是洪家再也不会出银子养你，
他一边说一边往隐霞院的方向走。我只说这么多，你看着办吧。白星岩也不知道自己在院子里站了多久，只知道站到最后脚都麻了，一挪腿差点没坐地上。得亏白顺扶了他一把，可这扶一把还不如不扶呢，因为白顺扶他时还说了句：老爷，多想想四小姐说的话吧，您别怪老奴多言，如今二小姐的气儿还没消呢，保不齐明儿十殿下就要闹上门来，若真再惹恼了四小姐，到时候九殿下和十殿下一起来，咱们这国公府还不得让二位给拆了呀。这关键拆了是小事儿，咱没银子再往起盖才是大事儿啊，洪夫人是不会因为这个事儿拿银子出来给咱们修缮府邸的，所以老爷您可一定要三思啊。白顺的话说的白星岩头都大了，九皇子十皇子这两位如今对他来说就跟瘟神无异，他现在真是对打白真真的那一巴掌追悔莫及，如果能够时光倒流，他就是气死也不敢出这个手，因为只要一想到那九阎王凶残的表情，他心都快要跳出嗓子眼了。老爷回吧，早点歇着，明儿早起还得去天赐镇做工呢。白顺恭恭敬敬地冲着他行了个礼，然后也转身走了。这一刻白星岩真的觉得国公府的一个奴才都比自己的日子过得要好，他现在成什么了？成了过街老鼠，人人喊打，不止白鹤染跟白真真，就连白浩轩都敢那样说他了，白燕鱼也要在作坊里管着他，他这个爹当的究竟有何意义？白星岩苦着一张脸坐在刚刚被举过的藤椅上，他在想明儿一定叫人把这藤椅给烧了，否则一见到这张椅子他就能想起这一刻的耻辱。当爹的椅子都举起来了，却对着自己的女儿没敢落下去，说出去真叫人笑话。可是如果给他再来一次的机会，他依然是会做这样的选择，不为别的，只因他心虚，只因他早就被九皇子和十皇子吓破了胆，根本就不敢跟这两位对上。皇宫里天和地的面前摆着一只盒子，盒子原本是装平王大印的，可是当老皇帝将盒子打开，却赫然发现里面竟是装着几根手指头。盒子里的手指头是齐根砍断的，上面全都是血，一共四根，分别是食指和中指。天和帝看着这四根手指头，几乎一眼就认出那是属于他三儿子的，心里瞬间翻腾，眼也紧紧地闭了起来。清明殿上站着监殿的人见皇帝这般，便轻开了口道：平王府里具体的情况属下探查不到，天赐公主的毒瘴十分霸道，属下才一进去就被封住了经脉，使不出内力，甚至连行走都十分困难，属下只得在外疗伤，直到三个时辰之后才缓过来。据说白家四小姐带着她的弟弟提着菜刀进去的，想必三殿下要在他二人手里吃些苦头。老皇帝长叹一声：罢了，吃些苦头，取他四根手指也算是白家手下留情，朕只是有点难受啊。他指指桌上的盒子：这毕竟是朕的儿子，他犯了再大的错误那也是朕的儿子，叫朕如何不心疼啊。只是长大成年了，他就得为自己做过的事情负上责任和代价，没本事做不到神不知鬼不觉，就只能承受事情被揭露之后的后果。都说皇家优胜劣汰，的确皇家需要最好的孩子来做到这个皇位上，如老三这般笨拙的手段是不可能有任何出息的。他说完又看向监殿的人问道：说说吧，你们查到了什么？那人已躬身：是。监殿消息，法门寺藏经窟破灭那一晚，四殿下和天赐公主的人正是三殿下的部署，意在抢夺钱财，并将四殿下和天赐公主一网打尽。天和地两道利眉紧紧皱到了一起。老三的人，你是说他那晚的本意是想要老四和阿染两个人的性命，不只是阿染一个？正是。属下分析，因为四殿下从来都是和九十两位殿下走得近，故而想要削弱九十两位殿下的势力，四殿下非除不可。偏偏那晚
四殿下又去帮忙，所以便落下了三殿下的埋伏。至于天赐公主，她应该是从发现法门寺的那一刻起就已经落入了三殿下的眼中，成为了必须拔掉的一根利刺。但是她肯定也没有想到，天赐公主的战力竟然那般强悍，精密部署下居然没能将人擒住，反而损兵折将，最后落荒而逃。天和帝听得闷哼一声，哼，自不量力，连自己半斤八两都没掂量明白就学人家出兵围剿，哼，剿的还是自己亲弟弟，这种狼心狗肺的东西砍了也好。他随手一扒拉，面前的盒子应声落地，四根手指头也散在地上，看着有些触目惊心。但是老皇帝此时已经不想再去看那些手指了，这个三儿子干的一件又一件事已经让他心凉，特别是听说居然还要伏杀老四，就更是让他心里难过。他最不愿意看到的就是皇子之间互相残杀，所以他直到这个岁数都不立太子。这些年虽然都在盛传他最中意的继承人是老十，但是他也从来没有亲口承认过。虽然心里的确是那么想的，但是为了老师的安危，他并不敢像培养接班人那样大肆的培养老师。人人都说皇家无情，人人都说皇家只有君臣没有父子，只有国没有家，但是他从来不是这样想，他从来都是希望在后宫能是一个真正的家的感觉。所以他宁愿陈皇后脾气差，他也愿意往昭仁宫去，哪怕是天天吵架，他也愿意陪着陈皇后吵，因为他觉得那样最能吵出民间那种烟火气息，最像普通的两口子日常拌嘴。当然除了砸坏的东西贵了点之外，没别的不好，这也是天和帝老了之后性子变了才生出的想法。这如果倒退20年，他还不是如今这般心性，还是会流连后宫宠妃，还是会在花丛间挑挑拣拣。他总在想，兴许就是老九老十的生母去世之后让他有了转变，后来又遇上江月的娘，更是让他沉了心。其实他对江月的娘并没有多少感情的，只因为那个女子跟他的心上人是姐妹，两人不但有着亲近的血缘，还有着像到了70%以上的脸，所以他当初下意识地把对已故宠妃的思想和亏欠都加注到江月母亲的身上。老皇帝一直都认为自己是重感情的，不管是对后妃还是对儿子，不管摊上了什么事，他都尽可能地先从家庭的角度去思考问题。他首先想的都是如何能保住自己的儿子，如何能让自己的这个所谓的家不残缺不破碎。所以当初老五暗算白鹤染，他豁出去老脸替老五求情，如今老三又对白鹤染的亲哥哥下手，他还是豁出去老脸替老三求情，让白鹤染饶老三一命。可是求来求去，他的那个三儿子竟还在算计他的四儿子，竟以自己的私兵去伏杀他的四儿子，这不是在打他的脸吗？这不是在毁他的家吗？老三的私兵有多少？他问监殿的人。你们这几年掌握了多少？那人答，三殿下私兵6万，离上都城最近的一个私兵营有兵3万，其余3万分别在德镇和哥布边境。经监殿调查，三殿下这几年与哥布走得极近，我们曾经拦截过一次平王府给哥布国君的飞鹰传书，虽然没有涉及实质的内容，但也不得不防。天和帝大怒，混账东西，朕就该让阿染毒死那个孽障，让真真砍死那个吃里扒外的东西，残害手足，勾结外敌，他还有什么事情是做不出来的？怕是伏击老四那一次也是为了抢法门寺的藏金，为了壮大自己的私兵。私兵私兵，这些年朕的宽容和信任就换来他们一个个在外储养私兵，这是要干什么？这是要造反呢？听众朋友您好，我是主播小靠，这次在剧中演绎的角色是中年坏大叔白星岩。都给我去听神医毒妃，快去。